今天我和弟弟吃羊排，羊排是我们草原羊排，但是今天的做法是法式做法。哥，好期待呀！那不挺好吗、嗯、先把羊排上的血水洗一洗，血水洗好了，再撒点咸盐。哎，好嘞，再来点黑胡椒。 哥，这个多放点，我爱吃，那不挺好。行，然后把这个羊排再按摩一会儿，嗯，就这样按一会儿更入味儿。弟弟，你去把那个大煎锅热一下，嗯，煎锅热了放黄油，放羊排。 每一面煎三十秒，嗯，就是为了锁住水，嗯，把羊排的这一面也煎一煎，再放点大蒜煎一煎，味道更美味了，嗯。 这边熟了，来，嗯，弟弟看着眼熟，哥追上来了，那不挺好吗？好了，最后一个弟弟上桌，嗯，法、啊、是煎羊排，再撒点这个烧烤料，味道肯定没劲了。来，弟弟快吃，嗯，嗯，感觉上来了够个。 味道确确实实没吃了。嗯。弟弟、嗯，嗯，这个洋白菜配点这个羊食是更好吃呢。嗯。 哥，这法式羊排感觉是手把肉呢。弟弟，哥哥这里没有那个刀和那个这样吃的叉子，所以像手把肉啊。嗯。弟弟，你看我们这个羊排，肥瘦相间，外酥里嫩，吃的时候可香了。嗯。哥，这味道干啥都不知道。那不挺好吗？多吃点。嗯。 我做的这个法式羊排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